什么？这3件套这点钱怎么搞定啊？对，那就只能考虑一机多用的了。那你快说说看，拿去。这就好棒了！小天鹅双喜帐这个新物种最近好评如潮，就能做到一机顶3机。看看这机身有多薄，节省了空间的同时，整个房间的颜值有没有拉高一个档次？只需要一根电源线、一根进水管，就能同时为2台设备无线供应上下水。上面是护理级别的洗衣机，它独特的微浸泡洗能将水和空气转化为亿万级微纳米气泡，在渗透衣服纤维的过程中，使气泡炸裂，将污渍完全剥离。通过物理洁净，减少洗涤剂的用料，洗完的衣服不仅干净还不变色，上身也更亲肤。而且面板还能同时控制洗衣机和扫地机器人，在洗衣工作时也能让扫地机同步打扫。看看这洗礼，像浴室毛发最多的地方也是分分钟搞定，清扫完就会返回机帐，滚刷会自动切割毛发，落日成河。就算是不小心打翻的咖啡，通过 APP 设置清扫2遍，就会严格按照紧致格路径，全面覆盖清洁区域。清洁时自动投放地板清洁液，迅速清理污渍，给地板来个深度抛光 SPA。返回时拖布会自动抬升12毫米，避免2次污染。回到机帐还有热水冲洗拖布，60分钟就能烘干，牛不牛？这可不是乱吹的，只有用过的人才能体会得到。马上就去。我的钱！